有演出的日子，我总是在黄昏时分急急忙忙走进剧场的化妆间，那儿很吵很闹，但有时也会非常非常安静，静得只剩下自己的呼吸声。天色渐渐地暗下来，化妆间里的灯静静照着我，面对镜子，我开始描眉、画眼睛、勒头、禅修。日复一日，年复一年，这些动作单调而又机械，但在无数次的重复中，我也会莫名地产生一种冲动，我仿佛觉得自己是在接受洗礼。正是这些单调机械的动作净化着我的心灵，它们帮助我，使我从一个平凡的、世俗的、琐碎的人渐渐演化为舞台上一个又一个被观众所喜爱的角色形象。毛维涛还有一个名字叫小燕，佛晓的晓，艳阳天的艳。他妈妈说，小燕出生的时候窗外正悬着一抹灿烂的朝霞。在有关童年的记忆中，小燕最难忘的是一次又一次到码头去送妈妈，看着妈妈走进船舱，还来不及说声再见呢，船就开走了。很快船变得越来越小，把妈妈带得很远很远。小燕想，妈妈走了，要是再也不回来了怎么办？于是她就一个人在码头上哭啊哭啊，好几次都哭得背过气去。妈妈心疼女儿，再出差就瞒着她悄悄地走，可是小燕还是要到码头去送妈妈。她不哭了，把泪水含在眼睛里，妈妈的船在水上走，她就撒开小脚丫在岸上拼命地跑啊跑。和所有的孩子一样，小时候小燕最害怕失去妈妈，害怕失去生命中所有跟她相关的那份亲情，那份看不见摸不着的依恋。现在毛维涛已是青年表演艺术家了，在舞台上他一次又一次地成功地做到了越剧小生的艺术形象。舞台上的毛维涛清俊飘逸，自信洒脱，和那个在码头上独自哭泣，在岸边不停奔跑的小女孩似乎早已没有了一丝一毫的联系。我相信对于毛维涛来说，不是女小生这个行当选择了她，而是她选择了女小生。她想改变自己的生命轨迹，她想拥有更加丰厚的人生经历，于是她走上了舞台，在与各种不同的角色同呼吸共命运的艺术创造的天地中，她发现自己渐渐变得充实了，渐渐变得强悍了。这种充实和强悍又在无形中帮助他摆脱童年记忆留下的恐惧，帮助他一点一滴地战胜了内心深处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的那种与生俱来的孤独和软弱。这种改变，这种反差，这种自我摆脱、自我战胜的过程，
就像一本装帧朴素的书，翻开它用心去读读，会发现那里一片精彩神奇。红灯贴当哟，
一儿我有几鱼儿可别下，第三我想人莫不等头伏，第四我把菜香光草千扎，第五我将烧葡萄牛又牛王，第六我将有花椒菜姑娘，请喝酒哈。
请他讲他。最近了
成忠良，老爷下阵为民恩，岂不曾受凄凉，小别乞讨管子府，他到嫂嫂王州去歇一晚。与古老的昆剧、京剧相比，越剧当然是非常年轻的剧种，年轻的几乎没有任何负担。它就像一个水灵灵活泼泼的村姑，赤着脚，眨巴着天真无邪的大眼睛，坦坦荡荡地从一个名叫圣县的浙江小山村轻盈欢悦地迈向神圣的艺术殿堂。迈向圣殿的村姑始终保持着自己清新亮丽、纯情素朴的特质。在短短几十年的发展史中，越剧曾经拥有家喻户晓的《红楼梦》，大胆创新的《祥林嫂》，根据同名越剧改编的小提琴协奏曲《梁山伯与祝英台》，更是倾倒成千上万的听众，被人们誉为东方的罗密欧与朱丽叶。一大批优秀的越剧剧目曾经使一代人心驰神往，梦牵魂萦。一曲仿妻，一折奉汤，我们的目光又不无惊喜地触及到一片绽开的小百花。春华秋实，光阴十载，是什么滋润着姹紫嫣红的百花园地呢？是生活的阳光，是艺术的甘露，是前辈的厚爱，是同仁的执着。那次我和毛维涛一起去拜访他的老师，出门时毛维涛对我说，你回头看，老师一定站在老地方送我呢。记得那天已是傍晚时分了，天上还飘着淅淅沥沥的小雨。果然，年岁已高的老师站在老地方一动不动地远送着自己的学生。在回头的一刹那，我的耳旁仿佛轰然响起一首生命交响曲。在老师与毛维涛无言的对视中，我仿佛看到一种艺术经历的绵延，看到一种艺术人生的轮回。是啊，老师们的眼角早已布满了皱纹，老师们的心里埋着坎坷，埋着沧桑，但老师们传递给学生的却是艺术家永远不变的纯真。正是有了这种传递，越剧才能够迅速的发展，正是有了这种传递，越剧才能成为人们精神生活的组成部分。也正是因为有了这种传递，越剧才能拥有这么多热情的观众。这会儿毛维涛正在后台紧张地抢装呢，他让我告诉所有在座的朋友，他一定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把戏演得好些，再好些。
莫恨他用尘怨泪不成伤，从来是凭据闹事不成忘，小恩总比有凶中反后他生生是梦外泡影，是露是念，莫责过若是句是关爱光他啊啊啊啊啊啊啊生儿啊，娃生儿，娃娃的世界早已是一片秋风瑟瑟，落叶茫茫。你又何必相思万算，孤日生怜，敷衍观赏？不知一碰万算，两手空空，从此死在，从此死台。
团，情有后来，我小小一个落日巨石，不比你四次眷恋，四次眷恋。外海几地破碎，落魄得当悠悠红方，我冷眼看你，爱心待你，可比蜜到你，彼此话你，你你你又能怎样，又能怎样，又能怎样，又能怎样。怎样？又能怎样？又能怎样？又能怎样？来来来，方先生素性宽大，今日为何垂眉不转，举措不安啊？当因苦上抱怨，终身抱怨，七十抛弃，亲友冷落，天公寄我之才，万物争我之光，在这冷冷清清、稳稳我我的世界上，我还能做什么呢？哎，娃娃作诗品奏过瘾，冤不能行，妻不能行，身不作诗，丝袜难人，听风风是月，观云云是尘。不对不对，风是我，云是我，诗是我，这娃也是我，我与何故？你不该是此回我。回你？是啊，先生，你岂不懂得这团这句不是话告，把我死之不倦地空挂在一旁，早已把我放弃了吧？放弃了你？放弃我倒也罢了，我生儿本来这是一片风云，一副死亡，只怕死之下去，天葬社去，你为死妻，放了你死妻。不，我不会忘记我自己，我更不会忘记你。好娃子啊，你快下来，你快下来呀！哎呀，你不忘我，叫我怎么下来陪伴你呀？我的笔呢？唐先生，你的笔在哪边？先生，你的笔写在这里。
看姑爷云云，以后必将自己也知道那是小人将的影子，此次一笑，总之留下丹青也难免牵过你。好天生貌，不天生心境天过你。你这是狂浪风雷的一代华师，小小一顶乌纱帽，区区一张苦人花，到头来不过是我当年画上一笔淡淡的墨迹而已。桃花庵里酒中歇，起来别歇千山万，不是生借草孽钱。Thank you.
们信不信，在毛贝涛心里一定藏着好几间格局不同的小房子，他可以随意走到这一间去瞧瞧，也可以随意走到那间去看看。开始呢，他是这些小房子的客人，进去了总有几分拘谨，慢慢的他熟悉了，放松了，变得自由自在了，最后反客为主，成了这些小房子的主人。其实啊，这些小房子就是他创造的不同角色的心灵空间。他刚刚从焦仲卿的天地里出来，一会儿又要走进张生的境界了，怎么来来去去的好像很轻松啊。其实在他创造的这么多角色的过程中是充满艰辛的。记得西厢记开牌时，很长一段时间毛玉涛怎么也找不到张生这个人物的心理节奏和形体特征，他苦恼极了，吃不下睡不着，急得他一个人甚至很可笑的在家里拿大鼎。有一天排练因为停电只好中断了，他垂头丧气地往地上一坐，脑袋耷拉着，双臂松垂着，谁知这漫不经意的懈怠行为却突然使他觉得自己同角色有了某种沟通。他想，张生在崔夫人赖婚之后完全可能就这么颓唐地往石阶上一坐，相同的做事竟然在刹那间抹去了他与古人之间遥远的距离，寻找到了一个女性与男性形体心理反差最小的和谐点。他知道自己一直苦苦寻找的感觉产生了，灵感在升腾，想象在飞翔，在那黑洞洞的排练场里，他的心灵迸发出一片光芒。就在他的脚尖将要越过这艰难的鸿沟的一刻，那种亢奋，那种欣慰，绝不亚于科学家看见自己制造的宇宙飞船一下子升入了太空。如果没有这样一种灵性的飞跃，任何一个演员都不可能真正赢得观众的，观众也不可能在演员创造的艺术形象中寻找到自己需要的情感汇合点。张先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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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红娘子，红娘子来了，快快请坐。哎呀，张先生，哎呀。如今怎么样的啊？还问你不知死了。不知死了，小弟他恼了。小生的肩条是一道围墙的负责，竟是小娘子你不肯用心哦。啊，死不肯用心。哎呀，上月晴天下雨的，你这个金条儿啊，写得好哇。小为少见面难，一寸子
苦。哎呀，好了好了，你也不必我管陶飞的、啊、怕老夫人要还我，我要委屈了。红娘子，这有你是我的晴天使啊，你这也真我这平啊。哎呀，我与不是太医，我管不了。红娘子，花都钻死也没有用了，这有你是我的救命神仙啊。哎呀，神仙也没有什么好点子了。这是小姐借你的围巾，你拿去宽吧。难道我会猜错吗？
那叫满儿就拜托你了。你们的事啊，我管不了，也不管了。我管了，哦，我管了。老夫人啊，老夫人，你管了相夫子嘛？哎，小子嘛，替我开上就满你。但愿西厢下宁风无波。呀，红色呀红色，你快些落下，娘月孩嘛，早些送去吧。早些送去吧。在座的朋友大概都是在剧场里感受越剧的吧，而我第一次面对面的接触越剧，是在浙江小百花越剧团临时租用的一个排练场里。那是个大热天，那里没有空调电扇，当时毛卫涛正在排练的就是下面将要演出的《胭脂寻思》的片段。我面向他走去，坐在一旁，他一点没有理会我这个远道而来的客人，神情完全沉浸在角色中。他穿着高高的厚底靴，衣服上满是渗出的汗渍。一下子我被这艰辛感动了，更被这种投入的神情震动了。我惊讶这样一个文静瘦弱的女演员竟能扮演如此有阳刚之气的男性角色，我钦佩她的潜在的艺术素质和一种改变自身的能力。后来我们在一块聊天，他对我说，在生活中他喜欢交接真性情的朋友，在艺术中他渴望塑造真性情的角色。他还说，即使在扮演特别有力度的男性形象时，他也没有忘记自己是个女性，他想从自己特殊的角度去理解舞台上的男性，他想把自己心目中感受到最完美的男性形象非常诗化地表现出来。以现代女性表现古代男性的种种情怀，这的确是个很有趣的话题，也是个很神秘的话题。毛卫涛和我们一样都无法改变自己原有的性别，但是他却可以在艺术创造中，我们也可以在艺术欣赏中超越这种性别。这种超越大概就是人的自由精神的审美体现吧。
应部批文一件，应部批文。胭脂一案协同琥珀，胭脂发放外交王曾来监禁三年，凶手昨天接着本府发上此决。知府无论的名字应端石宽家将追问正道天后生前来呀才带索契带索契
从不难移。
人两半牙有结一时黑，请他人盛堂披簪。什么？请他人盛堂披簪。算，说起王成来，还当人王。传说起王成来。说起本在鲁谷门外因何口吃狂言，实在一点讲讲红方。我且问你，大人英雄之事，你从何而进，从何而出？那是公堂之上，他人不问不清楚，今日半夜三更，怎么心血来潮又问起，这可难了。讲四川是回门而进，回门而出，一派无音。天王大人，那么你要我从何而进，从何而出呢？本命从天渊挑将而进，挑将而出。皇都因何发笑？我把大人好有一比。比什么？一只小小子，听秀有礼禄，佛内切切空不空，他不。大人休要跑挑事来，你去想想，燕子家中我曾去过，清清楚楚，锁门锁路。我咋要进去饮酒？难道不从后院上门挨枪，把人去跳那这院高墙不成？此次看来，他人杀死不多，真是好笑啊，好笑！哈哈哈哈！来了下去。徐爷当夜便生活在我家门口，转夜不见。宁武与苏姐心也一言，两人不曾离开。三藏之事，实非苏姐所为。他人深冤呐！王成来，我却问你，你有几个姐夫？明武与表兄所见本是青梅竹马，实在别无他人。我且不信。大人不信，可到监房大人。身上遇上三番两次挑衅于我，明武也从未答应。是谁三番两次挑衅于你？是毛大。毛大，我再问你。四月初的那天晚上，毛大哭人到过你家。你我想起来了，四月初的那天晚上，毛大是真来过。他来作证，他拿着一枚银叉前来挑衅于我，被我逮出门外。毛大出门进菜，我便将门关上。你可记得是怎样一枚银叉？记得是一枚相看八月的红头银叉。你看可是这样的？哎呀，真是这样一枚。那里何时为错？老大他们不去，苏姐便来敲门。不服吗？
我有很多很多的帽子，戏庄里的帽子属于我的各种各样的剧中人，戏庄外的帽子属于我的各种各样的心情。最喜欢在帽檐底下把眼睛眯缝起来，望着很远很远的天际，也喜欢在帽檐底下把眼睛睁得大大的，看窗外一幅幅流动的风景，还喜欢在帽檐底下把眼睛闭起来，听别人演唱似说细语的歌曲。有一首名叫《断章》的诗，真是很妙的。你站在桥上看风景，看风景人在楼上看你，明月装饰了你的窗子，你装饰了别人的梦。晚上你们坐在剧场里看我戴上帽子演戏，白天我走在人行道上戴着帽子看你们由着性子过日子。我创造的角色是不是你们喜欢看的风景？你们在看我这道风景的时候，别人是不是也在看你们？我所钟爱的越剧在你的记忆中像不像一轮清丽的明月？这轮明月是否也曾装饰过你的窗子？你去装饰别人的梦，会不会捎带上越剧，捎带上我？我有很多很多的帽子，他们点缀着我台上台下截然不同的生活。扛起抬起，扛起抬起，扛起抬起，担起抬。相聚
毛维涛曾经对我说过，
他常常会被舞台上各种光圈所感动，被光圈包裹着，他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安全感。在灯光中，他感到自由，感到温暖。每当从台后走到台前，每当融入这无言的光圈之中，他便会忘去一切世俗的烦恼。灯光激发他的创作灵感，灯光把他的想象引向无限无限，灯光帮助他塑造不同的角色形象，灯光使他切切实实触摸到了角色的灵魂。对于痴迷舞台的演员来说，灯光其实就是一种生命符号。一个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地名，那却尘封着一段跨世纪的恋情，大词人陆游与唐婉的爱情故事，曾经使多少现代人怦然心动，潸然泪下。所有舞台上这一幕幕被千人传颂万人眷恋的永恒绝唱，就是在一束束光圈中缓缓呈现出来的。光源在不断的扩大，时空在飞快的斗转。有时我觉得演员这个职业真棒。
今世心不稳，为什么今天难不乱精神？为什么寒风吹着心中梅？山门黑子有人爱，生离死别空悲哀，深渊天妒不心恨，关关啼落敬我回应。回应什么回应啊？不要张糊涂，三年前托你送进士，为何从此上任堂？啊，那副情书我去小姐姐少夫人，不料他弟弟可了事，这是一封绝交书。三娘啊三娘，我真为疼死姐姐啊。是啊是啊，三公子，少夫人与赵大官人与冤来了，你自己去问问表妹啊，我醉了啊。哦，三娘，三娘，三。落雨师兄啊，
官人。好久不见，今日因为是人也乃至有余。今日与父母一把脉。请君一起饮酒伺候。请别。王的哪句？哪一句？三公子，这是小弟命我送来，你去好吧。难道要我不和他的喜剧？三公子，你不要辜负小弟一片心。好个一片心，一片冰凉的心。三公子，那么你的心呢？我今世上写得明明白白，其身是肉，其心是肉。你为肉身不为瓦的，从原有生贪污三年。不对，分明是从原有生贪污八年。我明明要他贪污三年。糟蹋你要半年，哦，小红，快把李三娘找来！哎，不要走！三公子，我说实话，这封情书是你母亲拿去，亲笔给了一股臭字。我想，你这个贼子怎么也会写出诗啊？不要杀你，三公子，你不要。三公子，
叫着这母亲，只是不免心虚过，一生痛苦是婚姻，到如今人难得你隔千里，苦着苦一点灵犀痛。专场演出就要结束了，但我的心却会久久的、久久的牵挂上舞台。我知道，在我成功的背后，有无数双真诚的手紧紧相托着我，有无数双热情的眼睛
静静凝视着我。我不知道在这样的时候我还能说些什么，我只想走下台去，轻轻握一握朋友们的手，静静望一望朋友们的眼睛。我渴望用自己的目光继续探寻祖先留下的脚印，我渴望用自己的心灵继续聆听祖先传递的呼吸。我感谢越剧这门年轻的艺术，以它多姿的风采赋予我生命的动力。每当我走上舞台，融入光圈时，我便看到我们的祖先在创造灿烂的民族文化时那模糊而又坚实的背影。我想追逐它，用我幼稚的脚步，我想祭奠它，用我一生的追求。